大大好朋友，爱订我频道。做伙来画图。较早，我是牛仔可可啊。今仔日要教大家用无同的形体来画图。看圆、四角形、三角形会当画啥？囡仔兄、囡仔姐，恁准备好啊未？好啊！咱做伙来画图。咱先摕朱红来画，朱红顶悬画一个三角形，下骹搁画一个四角形。这是啥？我知影这是厝。对，这是厝，会当加画窗仔甲门，变搁较完整。接落来，咱摕金龟粒来画，金龟粒顶悬一个长高形，下骹一个长高形，搁用黑的画两个圆。这是啥？我知影这是车。无毋对，车嘛有窗仔，咱搁加画两个正四角形。上尾，咱摕鸟车色来画，鸟车色画一个三角形，两边两个圆。伫三角形尖尖的所在，画一个细细的圆，边仔画几条线，搁画两个乌点。这是啥？我知影这是鸟车头家。谁咧叫我？哇，是鸟车头家！咱今仔日摕无同的色水，画真侪无同的物件。囡仔兄、囡仔姐，换你想看觅，这个形甲色水，搁会当画啥？欢迎家己画图翕相，寄 email 给阮，也是通过呆呆 Friends 的名册专页。多谢。嗨，若是你有介意大大好朋友的影片，请甲阮市站分享订阅频道。多谢。